子！biu biu， 这个金箔的威力太大，你奈何不了他的。是我来迟了，我害了你。要死，就让我们夫妻死在一起吧！法海，快放了我娘子！放了我娘子！姐姐，你为什么不听我劝告？我劝你不要回来，你偏要回来。你看现在这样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小青，法海都已经来了，你还是赶快逃命吧！不是什么？娘子，娘子，我要怎么才能分担你的痛苦？我快要心出原形了。我唯一放心不下的，就是你跟世林。娘子，你不要再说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贵人，你千万要记住，世离他的衣服